在亚航贷款宜昌市养老综合服务示范项目中，这里是把原劳动商务宾馆改造成的社区老年服务中心子项目之一。这个子项目在设计上有哪些亮点呢？一楼大厅设立有服务台、老人休息处、备餐处、轮椅存放处、公共卫生间，大厅可供50余人集体就餐。轻便的餐桌书桌具有多用性，有老人扶手和拐杖放置处，轻便桌可分开摆放，也可拼在一起，在非就餐时兼做演唱厅、茶餐厅和教室等使用，是老人彼此交流、闲暇休息、逢节假日举行集体活动与亲友聚会的主要场所。这里每层楼都是独立的组团式养老，配备固定的护理专业人员，独立的餐厅、起居空间，便于营造亲切熟悉的交流氛围。这个起居间光线充足，视线良好，是老人就餐、看书报、相互开展各类文娱活动以及休闲交往的重要场所。这种模式方便护理人员将老人集中照顾，及时响应老人的需求。老人居室的安排设计是项目的重头戏，卧室入户处布置换鞋凳和衣帽架，居室区布置衣柜、书桌椅、电视柜等，以满足老人各类储藏和生活需求。卫生间有独立暖气装置，镜子角度高低可自由调节，以方便轮椅老人使用。卫浴产品采用防滑、圆角、安全的适老化专用产品，并配有淋浴凳、防滑拉手、紧急呼救按钮等适老化设施，还设置了智能化马桶，座盖保持恒温，充电智能便捷，护理床升降是电动控制，床头设置紧急呼叫器，两人居室还设置了隔断帘，以保证私密性。项目的公共活动空间面积宽敞且内容丰富，设置有健身房，安排了适合老人康复理疗的器械20多种，还设置了阅览室、棋牌室、书画室、手工室等，供老人开展文体、休闲娱乐、学习、交往等活动。项目还设置了户外活动场地及屋顶花园。这里是夷陵区亚航贷款养老综合服务示范项目，项目选址距区中心医院仅1000米，各项生活服务设施齐全，是对原老年公寓进行全面升级改造来建设的。据介绍，项目遵循功能分区合理、交通便捷、布局紧凑、便于管理的原则进行设计，各功能区尚在建设之中。项目外立面设计采用具有浓厚文化气息的新古典建筑风格，与紧邻的老年医疗康复中心格调统一，打造了一道城市风景线。院内树木、水池、景观安排空间宽敞，内部功能房间设计以创造轻松、舒适、和谐的养老氛围为主体。